家好，我叫孙飞，今年28岁，我的职业是一名杂技演员，还能这样介绍我自己，大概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。在这个舞台上，或者说在这个领域里，没有什么能阻止你了。在我23岁那年，我的杂技生涯曾一度被医生宣判了死刑。你为什么还这么坚定，这么热爱？你结婚了吗？没有。有女朋友吗？说实话。可以没有？有没有？如果今天您能把这个黄瓜也切断了，那我就跳楼。你对未来的期许是什么？我最终的梦想其实就想从武行转型成武术演员。我的人生，我来定义。有请主角。
谢，谢谢，太棒了。周老师，我此刻看着这一个心态，是惊讶、惊呆、惊吓、惊傻。你还少说了一个惊艳。哎，对对对，还是惊艳。